记者欧素美台中报道，台中市政府农业局辅导大安区东安社区今天在永安宫前广场举行在地产业创意市集暨践行活动，现场共有20个摊位，以展售在地农特产品等。东安社区更利用稻草、蔺草及竹编制作一尾长30台尺的稻草文化龙，由身心障碍朋友当场舞龙，为活动带来高潮。农业局表示，稻草文化龙使用约500公斤稻草、蔺草及30公斤竹子，由数十位社区乐龄长者耗时50个工作天完成。大安区东安社区致力发展地方特色，这次借由舞龙让民众有机会认识在地的编织手艺文化，更期望将这项技艺传承下去。大安区东安社区发展稻草编织多年，配合这次践行活动，社区居民不仅在沿途放置许多编织的稻草人，成为十分特别的农村装置艺术。70岁的黄峰并现场指导民众编织制作草刀，吸引许多大人小朋友一起学习。黄松说，大安区因种稻有很多稻草，小时候长辈就叫小孩编织草刀作为童玩。除了草刀外，黄松还会利用打包袋编织大小陀螺，还有鱼造型等童玩，常受邀到沙鹿、乌漆等地分享及教导民众。居民表示，草刀、陀螺及编织鱼是东安三宝。